新车跑了半个月，这就顶不住，要装注射空调了。我这个同学本来说暂时不想装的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到时候你是不是过段时间还是要装的？他说对，始终是要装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反正你始终都要装的，始终都要花这个钱，那不如早装早享受。然后他就跑过来这里装这个注射空调了，在小肠这里。可不是我拉他下水的哈，这玩意儿昨天我看他睡觉睡得汗流浃背的，他自己也要说要装的。昨天卸完货，我就带我这个同学来小肠这里了。小肠昨天太忙了，看现在都还有车在这里搞。昨天我们在大朗卸完货，放空过来到小肠这里都已经5点多了。那个时候就算他不忙的话，要装搞好的话也是很晚了，所以说干脆就等到今天慢慢搞好一点。我同学他能接受的空调价格就是3000多块钱的，然后小肠这里的价格正好合适他。看着这个天气好像不太对劲哦，可千万不能下雨哦。小肠，帮我同学整好一点，别漏水，不然的话我同学抓着我不放。他买车我送了他3条毛巾，不够他就回来找我来了。没问题。他这个车子是那边水箱已经全部挡住了，发电机没地方装，只能是装到后面这个位置了，油箱旁边。张老板，我快递了，收到没有？这里。哦，这个是吧？对。哦，这东西本来是到时候我新车弄好了，来小肠这里装东西，我再拿的，今天就拿回去吧。什么东西啊？吸血机，吸血机。刚刚换过了，好马虎，刚拿来洗。你要洗茄子了？3万，你看好马虎。那要的吧，那第一次跟你要。不用再花钱去外面洗车了，拼多多汽车用品清仓，我自己买原价好几百的洗车机，现在9块9抢一台，水压强劲，车身污垢一喷就干净了。直接点击评论区置顶链接抢一台吧，还能用来浇花、洗玻璃、大扫除，抢一台能省好多事，数量有限，抢完即止，赶快去！哦好，真的下大雨了，金姐的车也来了。今天一直都是下着大雨，我们这个车子今天肯定是装不了了。金姐这个车本来是来搞那个空调的，今天也搞不了了。这里还有老三，女汉子，我第一次见老三。我个手是呀，怎么每次见老三的人都要握手了？你们这些，我不需要。简单的握一下手嘛。走远一点，走，走远一点。走，人家你哦。不能这样子。我的手呢？不，我是猪。我的也是黑的。你没手，我没大。哇，这里有点小血。哎呀，你看。静姐，我想参观一下你们的车，可以吗？经过老三的允许。可以吗，三姐？可以哈。箱子肯定是有点乱。没事。箱子。我看一下，我去看一下。哎呀，静姐的车。哎呀，我收一下啊。你在收拾东西啊？简单的收。哎呀，这啥掉了？窗帘。那这窗帘看完了，把你车搞坏了。静姐的车，我永远记得这一个大洞，点蚊香烧的。是。后面买了那个蚊窗，那个纱窗也买了，电蚊拍也买了，电蚊香烟也买了。买了个电蚊香片，那个好用。那个没什么用，基本上也没用啊。没用。静姐这个车还放了一个冰箱在这里，这个可以有时候做饭可以方便的。可以开，冷冻。冷冻。冷冻。现在没放东西哈。呀，来都来了，还是请你喝水嘛，来我家请你喝水。小瓶的。谢谢三姐。别谢。雨也停了，它这个注射空调也装好了，看一下咋样。哎呀，这看起来不错，还有4个灯，试一下它这个开机，然后还有照明的，哇，这个漂亮。这一下我同学他老婆就不会那么难受了，他之前都心疼他老婆啊，睡在那里冒大汗，现在有了这个空调就舒服好多了。空调、发电机全部都弄好了，我们的话也该找货走了。这样子玩下去的话，我同学估计会着急的。